铝基板热床一个，开关电源一个，接线端子一个，热床控制板后盖一个，电源线一根，红黑线一根，2P 拧表头一个 ，M3 T 型螺母3个 ，M3×4 双通铜柱3个 ，M3×12 螺丝3个，长尾夹3个。拿出 M3×12 的螺丝，穿过热床，然后分别拧入 M3×4 双通螺柱跟 T 型螺母。螺母无需拧紧，拧上即可，如图所示，分别拧到热床这3个部位。拿出 2P 扭表头，将热床的感温线插到扭表头中，这里不分正负极，正确插上后将无法拔出扭表头。抠开开关电源盖板，使用螺丝刀松动开关电源上的螺丝，将电源线拨线后分别放入开关电源的 L 和 N 位置，之后用螺丝刀拧上即可，这里无需区分正负极。安装时请勿将电线的金属部分暴露在外。之后拿出红黑线，这里需要注意区分正负极，将拨线后的红黑线的红色线放入开关电源的正极位置，将黑色线放入开关电源的负极位置，一定要注意区分正负极。之后盖上电源盖板。安装时请勿将电线金属部分暴露在外，最终效果如图所示。无论何时安装调整开关电源，请务必记得先拔一下电源插头，断电。松动接线端子的螺丝后，将接线端子如视频所示拿着，把拨过线的红黑线分别插入接线端子上，之后用螺丝刀拧好。请勿将电线的金属部分暴露在外，此处需要区分正负极，按视频所示接线。插入主板后，正负极与主板标识对应，红线为正极，黑线为负极。将白色热床加热线拨线后插入主板标识为 HOT-BEN 的位置，之后用螺丝刀拧紧，不分正负极。将红黑热床感温线插入主板标识为 TB 的位置，将热床固定在机器上，使用 M2.5 内6方扳手上紧，最后放入玻璃，可以使用长尾夹夹住玻璃。确认接线端子与电源上的正负极没有插反，如图所示。之后接通电源，完成热床硬件部分的安装，然后将打印机与电脑或平板连接。在 CYA 机型菜单选择机型设置对话框，勾上热床选框，点击 OK 按钮，然后选择机型菜单，选择安装默认固件。固件烧写完成后，液晶屏将会多出一个热床温度的显示。CYA 内会看到增加热床温度的设置，可以设置热床预热的温度。